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黑板。那么现在在我面前的就是我昨天才刚刚拼好的《圣斯基外传：擎天柱》。其实我也是当时收到的第一批评测件，在6月头就已经收到了。那么是快过了2个月才把它拼完。当然不是说拼这个要耗费整整2个月的时间，这只是根据我个人的节奏来花费的时间。本来是没有打算做这期视频的，但体验过后，它给我带来的感受，感觉还是有必要做个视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也就是简单的聊一下我自己的真实感受。那么这期视频我会从拼装体验、产品表现以及个人感受这三个方面来去跟大家聊一聊它，看看这只圣斯基擎天柱做的究竟怎么样。我几乎不玩拼装模型，一我不看高达，二我又不做那些什么民用啊、军用的模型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个人还是更喜欢把玩嘛，成品才能够满足我的那种把玩需要，拼装肯定就不行了。而且我自己也比较懒，所以基本都不会去动这个领域。我做过的拼装模型也屈指可数吧，并且时间跨度都是非常大，就每一次买的工具做完，然后之后就不知道丢哪里去了，再要做的时候又得重新买工具，所以我会觉得很麻烦。我也是看到细节这么多，并且它官方宣称地狱级的拼装难度，那我也很久没有玩过拼装了嘛，所以也有兴趣想尝试一下。工具我都是为了这次的擎天柱现买的，剪钳加油费35块，笔刀24块，买了个 A3 切割垫14块，那这三个就是我这次拼这个擎天柱的所有工具了。什么砂纸、打磨棒我都没打算买了，水口的部分我就拿笔刀简单修一下就行了，所以这应该也算是拼装新手了吧。那如果有小伙伴你没有接触过拼装，或者说很少很少玩拼装模型的话，那么可以参考一下，准备这三样东西基本上就已经足够了。 OK， 那么接下来我们先讲第一个拼装体验。拼装过程整体都非常顺利，就是零件分布的太散了，它板件又多，找起来呢会费时一点。还有就是我们收到的是电子版的说明书吧，在说明书上面有一些零件标明的错误，当然这个也已经反馈给厂家了，大货的时候我相信肯定不会有这种问题的。零件的组合度都很棒，不会有费手指的情况出现，所以整体的拼装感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厂家在宣传的时候，他有一个非常聪明的点，提前声称了这是一款有地狱级拼装难度的擎天柱，他先给你打了一个预防针，让你提前做了这么一个心理准备。那就我个人拼下来的感受就是，它所谓的难度不是体现在零件的组合度不好，或者说拼装的过程中需要什么技巧，单纯的因为它的造型跟联动需要这么多零件去支撑它，就是一个成正比的关系，简单来说就是花时间。所以我的心态是什么呢，我没有说要一次性把它拼好，或者说我一定要这2-3天就把它拼完，那这样子其实会很累的。我拼这个东西的时候其实就当作是一种消遣，打开一个视频或者电影边听边拼，然后拼到哪算哪，没有想着说一口气要把它拼完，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花了这么久的时间才把它完成。但是这整个过程来说我是比较轻松的，在这种情况下所谓的什么地狱级难度啊就不存在了。那这是我个人的一个拼装的心态。接下来聊一聊拼完之后整体的表现，整个身材比例没有什么问题，很不错，挺还原的。外观方面啊，基本上挑不出什么毛病。整体的高度在30厘米左右，拿出一个 Hot Toys 的白冰来对比一下，比我想象中还大一点，它比那个30的 DRX 擎天柱还要再高一点点。细节嘛，那这个就自然不用多说了，当然这也就是拼装模型的优势所在了，它的那些细节层次感是由零件一层一层叠加而来的，绝对是目前市面上外传擎天柱里面细节最好的一个。还有一个就是大家前期都在关注的一个缩胶的问题，那这是客观存在的，但是在整个拼装过程或者说拼完之后整体的效果，我觉得这个缩胶是完全不影响的。如果你很在意的话就当我没说，就我自己的话我觉得是完全不影响的，无伤大雅。可能你们不说我都不会注意到这个问题，反正整体最终的一个表现是非常不错的。顺便看一下武器啊，它有一把这个枪，然后还有一把这个斧头，这个我就没拼了，因为我对这个斧头不是特别感兴趣，所以我就只拼了这把枪。然后在这个武器上面呢也体现了他们用心设计的点，首先这个弹夹是可以取下来的，然后这里也有一个联动，就你把这个地方往后拉的时候，它那个瞄准镜会往上升起，看到了吗？但是升起之后它怎么把它固定呢？这个地方可以打开，把这个盖板打开之后，里面有一个零件把它取出来，不太好拿，就是这样一个零件，你把这个往后提的时候，然后把它这样
卡在这里，它就不会移动了，而且很稳。然后这个零件的作用还是帮你握枪的，掌心的部位有一个洞，就把它这样卡进去，这样握起来就很稳了。只是说有个问题，拿了枪之后呢，它这个手臂就不太举了，关节的把持力度还是有待改进的。经过了这么漫长的一个拼装过程，最后的表现呢还是令人满意的。全身的联动机构特别多，主要表现在头颈、手肘、腰腹、大腿、小腿、脚踝等这些关节的活动上。那么这里我也简单的演示一下它们的联动效果。这种表现在国模的拼装行列里应该算是第一梯队了吧，再加上这也只是这个牌子他们的第一款产品，就已经能够做到这个程度，还是要给予一些肯定的。不足的地方我自己来说，就是看能不能以后在板件啊或者零件的分布上面，或者在拼装的步骤上面，有没有可能进行一些流程上的优化，能够让玩家更流畅的去体验这一个拼装过程，这个我个人觉得会比较重要一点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主要就是想跟大家聊一聊我对于这款擎天柱的真实体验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或者说起到一些参考作用，也希望国产原创模型再接再厉，扬长避短，这样的话肯定会越来越好的。我是黑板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